总冠军战正在热烈进行。不过棒球周报还是要带您来看看中华职棒25年球季的个人奖项。上一次我们抢先为大家揭晓最佳投打数据的个人排名奖项之后，这次我们就继续来分析需要由评审主观衡量的其他个人奖项。这些个人奖项中，一开始是每一个守备位置的金手套奖。其中投手和捕手方面的入选资格，投手的守卫投球局数必须要投满120局或出赛40场以上，而捕手的守卫出赛数则是60场以上。至于内野手和外野手方面，守卫的出赛数当然更高，必须出赛80场以上。另一个个人奖项则是最佳9人暨最佳指定打击奖。其实各守备位置的入选资格和前面提到的金手套入选资格几乎一样，不过入选的捕手除了守卫出赛数60场以上，还特别规定了总打席数要在186个打席以上，而入选的内野手和外野手总打席数则必须满248个打席。至于指定打席方面，打席数则是要超过186个打席。虽然金手套和最佳9人等奖项很重要，不过如果我们要一个一个的分析，时间恐怕真的不够。而我们要看的是这2个奖项之后的最后3个重要的个人奖项。首先是年度最佳新人奖，包括义大犀牛投手黄正雄、捕手杨冠威和游击手林威霆。中信兄弟则是投手谢荣豪和打击手感火烫的许基宏。拉米狗桃园则是陈宇勋和蓝银轮入选。至于统一 7-Eleven 狮队则是罗国龙，竞争可以说是相当激烈。今年的最佳新人这个年度新人王，会呈现就是寄生与和声量这样的一个感觉。那我最后看好是拉米狗桃园队的蓝银轮，因为其实从他的手背、他的拼劲，因为他的打击，甚至他的长打能力，在一整个赛季呢都表现得非常出色。我最后还是比较看好蓝银轮可以拿下年度最佳新秀。这一棒把球打成了在中右外野方向的飞球，中外手追了过去，这个球哇，被中外野手张永汉给接到了，并没有形成欧把。倒是年度最佳进步奖，虽然只有义大犀牛张永汉、统一狮的江承峰和拉米狗桃园队的郭俊杰，不过这个奖项似乎以其中一个人的呼声最高。进步奖，我觉得毫无疑问就是这个义大犀牛的张永汉。我们看义大犀牛，他的外野手竞争这么激烈但是他可以像把苏建荣、吴宗俊这些其实也还不错的选手提到板凳。我想张永汉呢，在今年球季的表现非常突出这是我看好他能够击退像郭俊杰还有江承峰拿下年度最佳进步奖的原因。这个球，哎呦，哇！这凯文接的太帅气了啊！直接往投手丘这边飞过来的一个强吸球啊！由郑凯文一捞接到手包里面去，传一点刺杀的打者。至于年度最大、最重要的，也是所有奖项的压轴，就是最有价值球员奖了。这个奖项一共有5个人入围，包括已经拿下了胜投和防御率双冠王的中信兄弟投手郑凯文，以及打破中华职棒单季救援成功纪录的拉米狗桃园队洋投米吉亚。不过剩下的3位都是来自义大犀牛。一球塞进来，胡金龙出棒，这一棒在中右外野方向，最后是落地形成的安打。这下子3垒上的投者要回来，2垒上的投者也要跟着通过本垒，同时原本在1垒上的火哥也回到本垒得分。这个球打成了左边方向的飞球，左外野手推到我里去，结果是个全垒打。这个球左半边，这个球出去了，高国辉，下半球季第18，哇，太恐怖了！其实我觉得例行赛 MVP 当然除了球队的战绩之外要看的是他一整个赛季的稳定性。那高国辉我们知道他其实在下半球季他破了纪录，可是毕竟高国辉呢是只打一个半个球季，所以可能在票选的部分就稍微占一点劣势。可是胡金龙和林育泉不是，因为这2位选手几乎是在一整个赛季呢，他都能够拿出非常平稳的表现，而且扛起了球队中心打击的得点。我最后会选择是林育泉，因为我认为他整个赛季呢都表现得非常稳定，然后另外打点数也是联盟最多的。这个打击表现方面打击部分安打的部分也仅次于胡金龙。所以我其实我觉得林育泉呢一整年呢为球队的贡献呢是非常大，但是
但我还是认为在这个奖项的部分，今年应该会是竞争非常非常激烈。到底这些奖项最后奖落谁家？就让我们在总冠军战之后一起来看看，谁将会是年度颁奖典礼上最后压轴的闪耀之星吧。这个球助棒打顺游击方向，王胜伟滑了一下，抛给二垒手，再往一垒传。哇哦 ，nice play！ 这个球形容好，真的好，感觉上是好像把球吸进来的感觉啊。这个球王胜伟来讲，移动的速度更快，就要是我们看到最后手套收的这个动作，确实很漂亮。这个球出棒打落在中间方向的飞球往前面水扑下去，那个接杀 diving catch，nice play！ 大联盟的美技张志豪，报告4，一定要告4的心态。而且扑下去之后接到球，那整个身体继续滑动下去，那个力量可以说释放的很完美。